嗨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新裤子乐队。我们的少年时代就是一场游戏，一场梦。假如生活欺骗了你，不要悲伤的哭泣，孤独忧郁的日子里，相信这冬季会远去，心灵放逐的荒野，你的话依然热烈，生活不过是玩笑，一切都将会过去。每次崩溃的时候，我没有分离。
记忆里的人都离去，我的世界里只剩下你。如果生活把我抛弃，你不要哭泣。当记忆里的人都离去，我的世界里只剩下你。如果生活把我抛弃，你不要哭泣。我们手里表达的感情深陷内心花园里，生态戏剧怎么哭都可以。我们的灵魂写的话语深陷恼人的风景，望穿悲情怎么笑都可以。我们羞于表达的感情总是紧张的哑口无言，如果结局能够是喜剧，让我怎么哭都可以。我们终于释然的年轻，偶尔奈何花季匆匆去，浪中归兮波涛涌眼底，从来由不得我和你。
像个孩子一样满含的伤，静悄悄的睡在大地上。少年时代就是一场游戏。Thank you.
只是一场游戏一场梦。虽然你影子还出现我眼里，在我的歌声中早已没有你。那只是一场游戏一场梦，不要把残缺的夜留在这里，在两个人的世界里。날 뛰고 있습니다. 放逐的谎言，你的爱依然热烈，生活不过是幻想，一切都将会过去。每次崩溃的时候，我们又分离，孤独狂欢的夜里。
听着冬季怀远去，心灵放逐的谎言，你的爱依然热烈，生活不过是玩笑，一切都将会过去。每次崩溃的时候，我们又分离，独自狂欢的夜里，你又在哪里？假如这当初的生活有趣，那些季节的怀恋还拥抱着你。当记忆里的人都离去，我的世界里只剩下你。如果生活把我抛弃，你不要哭泣。当记忆里的人都离去，我的世界里只剩下你。如果生活把我抛弃，你不要哭泣。我们秀丽高大的感情，深陷内心火焰里，生态喜剧，怎么哭都可以。我们乐意诙谐的话语，深陷恼人的风景，望穿悲情，怎么笑都可以。我们羞于表达的感情，总是紧张的哑口无言。如果结局能有是喜剧，让我怎么哭都可以。我们终于释然的恋情，偶尔奈何花季匆匆去，浪中归期波涛涌眼底，从来由不得我和你。
도저히 막을 수 없습니다.
说说，像个孩子一样嘛，别说睡了大点嗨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新裤子乐队。我们的少年时代就是一场游戏，一场梦。只是昨夜的一场梦而已。
只是一场游戏一场梦，虽然你影子还出现我眼里，在我的歌声中早已没有你。那只是一场游戏一场梦，不要把残缺的夜留在这里，在两个人的世界里不该有。在一起，如今依然没有你，我还是我自己。说什么此情永不渝，说什么我爱你，如今依然没有你，我还是我自己。假如生活欺骗了你，不要悲伤的哭泣，孤独忧郁的日子里，相信这冬季会远去，心灵放逐的荒野，你的爱依然热烈，生活不过是妄想，一切都将会过去。每次崩溃的时候，我们又分离，孤独狂欢的夜里，
这个鼓之后呢，我会由心的对我们所有的乐手表示上最大的一个敬意。我会发现哦，原一个鼓手或者是一个乐手是需要真的天天日日夜去锻炼，他才能够在台上做到万无一失。因为只要稍微走神，你就一定会掉拍。现在来，我请10位闪光乐评人，300位闪光乐迷朋友们，现在请你决定是否要为刚刚这一首《床前明月光》点赞，请选择。天在喜临门床垫提醒您，喜临门床垫至少联盟获得了其中8位的点赞，祝贺你们！哎，我们超过火星人了，超过！哇，8颗星，哇，8分。让我们再次祝贺一个都不能少联盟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待会儿下一个登场的联盟是爆帅乐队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其中8位的点赞，祝贺你们！哎呦，我们超过火星人了，超过！哇，8颗星，哇，8分。让我们再次祝贺一个都不能少联盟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待会儿下一个登场的联盟是爆帅乐队。爆帅，这个估计会挺炸。以他为主 vocal， 然后我们就补那个空缺嘛。没有，对，我打鼓。这鼓又不难，这就是那个力道。我仿佛我是在帮你呐喊，我是用鼓在帮你呐喊。嗯，哇，这好听，这首歌好听。这个适合简单的背吉他上去什么的。就你说让我来弹一下吧，就几个歌曲吧。那行吧，那我去练吧。哎呀，这首好。晚安。哇，突然觉得我们这一组好强哦，整个信心都来了。对，终于可以好好睡觉。是。其实鼓真的蛮难的。距离您上次打鼓有多久了？10年前了吧，很多年前，我也忘了多久了，很多年前。练一下吧，就尽量的练一下。但鼓是最好玩的。啊！太难了，这个啊，这个太难了。我就尽我所有这辈子学的鼓的那个想法全部都上去了。伯谦他也练吉他练得很辛苦。完蛋了，你现在放弃还来得及？可以放弃吗？现在当然不行，自己 OK， 我跟音乐我肯定不行啊。没有，你这很认真，你学得会，你可以的。就一直被饭店投诉啊。请问是在排练吗？我说是啊。哦，那请问可以找你签名吗？很好啊，没问题啊。然后就送了咖啡啊，夜宵来啊，这样投诉还不错啊。哇，越练越勤快，练到早餐。以后有这样的投诉 party， 把我们都叫上。投诉 party， 各种投诉哦。在这个节目里面最有趣的就是大家时间都不够。然后大家都要承受这种高压，把作品做出来是有难度，但是会激发大家的潜能，蛮好的。慌不慌？太慌了！越放松感觉越老。谁跟我互动一下啊？我跟你互动，哥。你跟他互动，我跟你，我一看你，我完了，哎呀！你跟信哥互动。我没空啊，我的背拍子快要疯了。现场准备，5、4、3、2。说的不能再说的样子，互相不了解，出生入死有好几次，我看不清。你的暴躁心酸没人感动，你在感动什么？随随便便就能激怒我，
遇到挫折，各种安慰都没用。我算一算，冷静是没聊过，也都明白，聊过了也没用。我知道是你还是了解我的，我知道是你等着看我笑话，我知道是你是你害得我跌宕不折，原来你就是我。Vocal 好强啊。嗯，好厉害。来了。写好手，思去活来，终究没有答案。生活原来就像单曲循环。不怕谁笑我渺小笨拙，我的梦想就像攥在手里不舍得吃的糖果，在每个夜里发着微光。我常常用笑来掩饰尴尬，用锋利来对抗茫然。我总在寻找，或许只有我知道我的世界该是什么样子。是那些生命中离我远去的人，让我在一万次从黑暗中挣脱的夜里看见黎明破晓，万里晴空。我知道将来有一天，我们会再相聚的。真的很喜欢荣浩老师哦，但这段真的好感人哦，真的。
讲自己心中的那一个秘密，那个独白，那段真的非常非常的打动我，有演有唱这个部分我非常的欣赏。看完了爆帅，还不到人，撤了，完了。